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十人驾到你不知道的三国系列，我是主持人叉叉 Y， 我是金老师。好的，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我们这一集要来聊聊的是《三国》这个电视剧的第54集。这一集的内容是延续上礼拜的话题啊。我们上礼拜有提到周瑜出了很多馊主意嘛，其中一个馊主意呢，就是希望把孙小妹嫁给刚丧妻不久的刘备。那这个时候呢，在刘备这边呢就接招了嘛。孔明呢，当时他是怎么样猜这个招数的呢？他就直接跟刘备讲说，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要主动跑到江东去，把这个孙小妹给娶回来啊。那在启程之际呢，孔明呢就给了赵云3个锦囊啊。第一个锦囊呢就告诉他说，你到了江东就把它打开来哦，里面就写着说，你到江东之后呢，要大张旗鼓啊，让江东所有的人都知道说刘备要来娶孙小妹啦。那我就很好奇，想问金老师啊，这个刘备迎娶孙尚香的这个事件是在历史上真实发生过的吗？好，我要告诉各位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刘备去迎娶孙小妹是《三国演义》当中的情节。当你听到我这么说是《三国演义》的情节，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是这是假的。我们来看《三国志》有一段记载，就是齐病死，什么意思？就是刘表的那个儿子刘琦他病死了那病死之后有一个尴尬的问题就出现，本来刘表他是荆州牧，就是荆州这个地区的主人。当然刘表病死之后呢，立刻就陷入到就是曹操南下攻打荆州，此后荆州一分为三，哪3个部分呢？首先曹操打下荆州的一小部分，即便是在赤壁战后仍然保有着北半部的一小部分荆州。那刘备呢，则趁赤壁战后迅速夺取了荆州南部地区，就是荆南4郡啦。孙权呢，他也获得一部分的荆州，所以一个荆州3个分家。那到底谁才是荆州的主人呢？刘备这边就讲说，我们才是荆州的主人。为什么？因为刘表的儿子刘琦可是我们刘备集团的一份子哦。刘琦他竟然身为刘表的儿子，去接受刘表这个荆州牧的继承，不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吗？这算是一种政治正确啊。那刘琦病死之后，就出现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刘表没有其他的儿子啊。这边要说一下，当然那个主动投降曹操的刘琮就不能算，因为此时刘备底下的荆州派人士都是不服从曹操的嘛，他们当然不会笨到说，曹操那边还有一个刘表的儿子啊，他们不会这样自找苦事嘛，所以他们就会说啊，大公子死了，好可惜啊！但是呢，我们要持续的抗曹。那谁来继承这个荆州牧的重要职责呢？当然就是刘备啦。第一个姓刘嘛，重点是你看刘表生前是不是很器重我们刘备呢？对不对？甚至呢，刘表死后的刘琦也很器重刘备啊。如今2个都死了，当然就让这个很被器重的刘备继续担任荆州牧，这没有问题嘛，对不对？那你们猜谁会最反对这个说法？我觉得不管是孙权还是曹操，应该都很反对吧。曹操绝对反对，曹操会说搞什么东西啊？荆州牧是谁任免的？是东汉朝廷任免的。谁跟你讲说荆州牧死了就一定是儿子来接班？ OK， 刘表他就不是老爸死了才去接班荆州牧啊。也对啦，以前是荆州这个地方的长官死了之后，刘表才入局的。顺带提，荆州的长官是谁杀死的？是孙坚杀死的。所以事情是江东孙家那边捅出来的篓子。所以呢，根本不存在什么父死子继这回事。如果真的要有荆州牧，当然是由东汉朝廷派去的荆州牧，那才算数嘛，对不对？顺带提，当曹操讲说东汉朝廷派出去的荆州牧其实是怎么样？当然就是我曹操授意的荆州牧因为曹操已经掌握了东汉朝廷，掌握了所谓的政治话语权嘛，对不对？所以曹操他一定会反对，孙权他反而不会反对。为什么？因为孙权如果说对，刘备他不合格，那到最后是谁合格？一定是曹操派出来的人合格啊！哇塞，那不是比刘备更难搞？好歹刘备是我家盟友，要是空降的一个曹操指定的荆州牧，那我们孙刘联盟不是更头大？就是我们彻底成为乱臣贼子了嘛，对不对？所以呢，孙权反而觉得说对，刘备
他够资格。所以为了要帮刘备撑腰，孙权还做了什么事情呢？《三国志》记载敬妹故好，什么意思？就是刘备啊，我很欣赏你啊，多欣赏你呢。我有个妹妹，我决定把我的妹妹许配给你。所以注意，从敬妹故好这4个字来看，不是刘备跑去江东迎娶孙权的妹妹，而是孙权主动把妹妹嫁到荆州去。所以那些什么啊，我给你3个锦囊啊，第一个锦囊你要大张旗鼓告诉大家说我们来娶妹妹了，这当然就是完全不存在的。当然有一点是存在，什么事情呢？后来《三国志》的史料继续记载着说，先主至今见权，什么意思？是说刘备就跑去见了孙权，但这应该是怎么样？就是这是人家妹妹嫁过来嘛，我们就成为儿女亲家了嘛。那我是不是应该去见个家长回个礼呢？所以是刘备接收到孙夫人这个政治伴侣之后，顺便去见了政治盟友，可不是说我还去找阿全，阿全妹妹说要给我，妹妹在哪里？可不是这个样子。哇，那这样听下来，这个小说当中或是电视剧当中有什么甘露寺招亲啊？对，该不会都是杜撰出来的吧？没错，包含我记得我小时候印象最深的一个场景是什么呢？就是后来刘备他不是跑到江东去嘛？是。那其实刘备心里面是非常的不安，他就想说，万一孙权想要弄死我怎么办？万一我回不去荆州怎么办？所以后来他不是跟孙权一起出去外面玩吗？他们就看到一块石头，是。然后这时候刘备就心里暗自想着说，如果我能够平安活着回去的话，就让我一剑砍断这个石头，就啪，石头就直接被砍断了。然后孙权就说，你干嘛发那么大脾气？你看每次砍石头，对啊，石头碍着你了吗？对不对？刘备就开始胡乱说，没有啦，我心里面在想说啊，如果我们能够打败曹操的话，就让我砍爆这个石头。你看我砍爆它，我们一定能够击败曹操。然后孙权说，真的哦，那我也来许愿吧。可是孙权真实的愿望是什么？就想说，如果我能够吞并荆州的话，就让我砍爆石头。砍下去，石头又被砍爆，然后两个人就相视大笑说，啊，你看我们的愿望都会实现哦。但是两个人都各怀鬼胎，唯一觉得不爽的就是那块石头。石头表示，为什么要砍我？干我什么事啊？对啊，你们好好的走过去不行吗？砍我到底要干嘛呢？这个当然也是假的哈，这只是小说的笔法，描述着说，虽然孙刘看起来是联盟关系，但双方其实暗潮汹涌，特别是双方在战略上都要抢占一个地区。什么地区？荆州嘛。没错，所以双方迟早会闹掰的。透过小说的这个笔法或是民间传说，为之后孙刘联盟的瓦解做下伏笔。那当然啦，你刚刚有提到什么甘露寺嘛？对，顺带一提，甘露寺还是京剧当中很有名的一个曲目或是段子，还有像我们刚刚讲的砍石头事件哈，其实呢都还蛮有文学性的。这就让我想到哈，我个人对南京这座城市一直都很想要去拜访看看，因为南京是中国著名的历史景点嘛，很多朝代都在这边设立首都嘛。顺带提孙权后来所建立的吴国也是在南京，当时叫做建业，建立了属于他们自己的首都。所以我就想说呢，我想去拜访看看。那南京有一个旅游区叫做中山旅游区，这个中山又可以称为紫金山，上面有很多的著名景点，比方说孙文国父的陵寝中山陵就在这个中山上面。还有谁呢？孙权纪念馆也在中山上面。OK， 为什么呢？因为中山它作为南京附近区域的一个山区，算是一个非常险要的地势，又听说风水很好，所以孙权就有讲过说，我死后就把我的尸体埋在中山上面。他是第一个在中山建立皇帝陵寝的君主。后来像是什么东晋有很多的君主，还有乃至于我们刚刚讲到的孙文，当然孙文不是君主啦，其实我很讨厌中山陵，因为陵是指皇帝坟墓的意思，孙文他不是皇帝，一个开创民国的人，你却说我们把他用皇帝的威仪给葬在那边，我其实觉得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不过不管怎么样，有很多的重要政治人物就埋葬在中山上面，那首开先河呢就是这个孙权，所以在中山上面就有建立一个孙权纪念馆。顺带一提为什么是孙权纪念馆呢？因为孙权的坟墓不见了，
啊，找不到吗？对，找不到，因为 OK 中山这个地方历经很多政权的更替，大家都在上面打来打去的，或是很多人在那边建坟墓，搞到最后，尤其是这个孙文建设坟墓的时候，又经过一段整顿，导致很多坟墓事后就找不到了。其中之一就是孙权的坟墓，只能说孙权坟墓一定在中山，但确切的地点呢，目前已经无法可考了哈，所以才会叫做孙权纪念馆。那我进去的时候就觉得说啊，这个纪念馆哈，首先它就是摆了一些雕塑哈，包含就是很多小船嘛，说什么赤壁之战嘛，因为那是孙权一生当中的最经典代表嘛，对不对？好，大部分的东西就是如果你是个熟悉的三国迷的话，我只能说你到馆门口打个卡，其实就差不多了，因为里面的东西其实含金量没有那么高。哦，那是不是应该要去合肥东西比较多嘞？我告诉你，你说到重点了。听说这个孙权纪念馆最多人会去做什么事情？大家就会拿三国杀卡牌的张辽啊，拿去孙权纪念馆前面说：“阿全，你看我有张辽因为张辽只花800人就把人家孙权10万给打跑了嘛，对不对？不知道为什么孙权死后还要受到大家这样的揶揄哈，大家是不是很讨厌阿全，对不对？但是我后来发现，这个纪念馆当中，我个人最喜欢的地方是什么呢？反而不是他记录那些史实的部分 ，OK， 因为那些史实的部分我早就知道了，是，反而他列举了一些孙权的民间故事。今天我们就来讲一些孙权的民间故事，大家不用去南京也可以长知识。第一个民间故事叫做凤凰白头巧提亲，讲说孙权他有一次出去外面，结果呢口就渴了，就看到一个井，就把那个井水给打上来喝了。这个时候呢，正好有个年轻女子路过，他就端了一碗茶，就说啊，你辛苦啦，喝了这个茶可以解暑哈。孙权喝了茶之后就觉得说啊，神清气爽，这个茶真的是好茶结果当时孙权就说：“谢谢，让我可以喝到这碗茶。这样子好了，我好像身上也没什么钱，我有个玉佩，这个玉也是蛮珍贵的，直接赏给你吧。”结果这个女子就说：“我不想要这个东西啊，不接受。”对，我不接受。结果也不知道为什么，孙权就说：“女人，你竟然敢不接受我的东西，你引起了我的兴趣。”这是什么奇怪的直男想法？就霸总情节。我告诉你，这个民间故事最有趣的一点就是霸总情节原来很早以前就有，就是如果那个女人就直接接受玉佩，事实上就没事了。但是反正就是孙权要送玉佩，女人不想要，所以孙权觉得说，女人你引发了我的兴趣，事情开始变得有意思了。于是隔天孙权做了什么事情呢？就派人去跟这个女子提亲，就是女人，现在我准备要娶你为妻，这是通知，不是商量。这么直接就对了。对 OK， 那女子怎么回答呢？女子怎么回答？因为是派使者来提亲嘛，对。然后女子就送了一幅画回去，她没有答应，她就送了一幅画。OK， 画的左边是一只凤凰，右边一片空白。孙权一看就说，事情又变得有趣了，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女人居然敢拒绝我，画一片空白的意思就是你如果真的要娶我的话，应该是我孙权亲自上门才对，怎么可以派遣使者呢？ OK， 有意思，从来没有女人敢拒绝我的要求。大臣们，给我5分钟时间，我要这个女人的全部资料。反正就是一个霸总文学的概念嘛， okay， 对不对？于是过一段时间之后呢，孙权亲自去到这个女子家中，拿着那幅画，在空白的部分就画了一个白头翁，并且题下了一段字，叫做凤求凰，共白头。意思就是说，女人，我要娶你，你答不答应？这个时候女子才说，我答应你。于是2个人从此以后结婚，过着幸福与快乐的生活。故事完毕。孙权是不是跟他爸一样，孙坚当时就带一群人，然后跑去那个吴夫人家，然后要说，女人，我就是要娶你了。对，我不晓得，反正故事就是这样子写的。我当时看到这个故事就说，哇哦，这个逻辑好展开哦！原来霸总的故事这么久以前，起码几百年前就已经有了吗？真的是蛮有意思的哈。这是第一则民间故事。那第2则民间故事的标题叫做母女下棋点孙权。孙权有一次又出去外面玩了，途中呢遇到下雨，他就找了一个民间的房子茅草屋。那孙权就赶快进入到这个茅草屋当中避雨。那茅草屋的主人呢是一对母女，就说没问题。
没问题，就收留你哈。那待会哈你自便，但不要打扰我们两个要下棋。那孙权就想说，哦，好啊，下棋哈。结果呢，孙权休息了一会儿，就发现不是说要下棋吗？下棋应该会有那个落子的声音啊，怎么一直没听到落子的声音呢？于是出去外面一看，就发现哦，有意思了，原来母女两个人下的是盲棋。什么是盲棋？盲棋就是我不拿真正的棋子下在棋盘上面，有点像是什么17之14右上角小目，然后就这样直接报那个点，然后另外一个人叫凭记忆，然后也去下那个相对应的点，然后如果你下错了你就输了。OK， 比方说如果你下的是围棋，别人已经下好子了之后，你记错了，你说我也要下这个点啊，你就输了。然后呢，孙权就想说，这两个人这么厉害啊，好，那这样子好了，我孙权自认为我的棋艺也不差，我也想来下棋看看。那当时作为女儿的姑娘就想说，你也想要下棋啊？好好，来我们两个来下棋吧。结果连下2盘，孙权都输了。结果此时母亲就讲说，下棋啊，与带兵打仗一样，胸怀全局，朝朝留意，不可小视一兵一卒，方可取胜。孙权听一听想说，有道理，感谢赐教，雨停了。于是孙权就走出门外，离开了这对母女。故事结束啊，就这样。我觉得这个故事有趣在哪边呢？就是连民间女子下棋都可以赢孙权，代表什么意思？难怪张辽800人可以杀死那个孙权的10万人，有道理耶。逻辑完全闭环呢。OK， 就是孙权他下棋下得很差，然后带兵其实也没有到很好啦。对啊 ，OK， 民间女子都打赢你孙权嘛，所以人家张辽虐菜你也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哇，我超级喜欢这个民间故事的。对，虽然说没有根据，但乱有道理了。你有没有觉得说开始整个兴奋起来了？所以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讲第3则民间故事。第3则故事叫做孙权赌气溜马剑。根据《三国演义》的说法啊，刘备不是跑来江东吗？是娶妻嘛。后来就是在甘露寺嘛，吴国太觉得说，哎呀，这个刘备虽然说听起来年纪很大，但是是一表人才的英雄啊。好 ，OK， 这个婚事我准了哈。所以在甘露寺相亲成功之后呢，这个时候刘备就要叫孙权一声大舅，因为他是妻子的哥哥嘛，对不对？那身为大舅子的孙权就说啊，那都来了这么一趟了，那带你去欣赏一下江东的风景啊，还有一些名胜古迹啊。两人就一起骑着马啊，然后去欣赏一些风景啊、景点啊。哈，两人欣赏着，刘备突然就讲说：“哎呀，我早就听过南方人擅长水上御舟，因为南方很多水域嘛，对不对？所以南方人不管是游泳啊，或是划船啊，技术都比较好。那咱们北方人呢？因为刘备本身就是北方的涿郡人嘛，对不对？擅长骑马。哎呀，我看这话果然没错。结果孙权一听就不高兴了，想说你什么道理？我们两个骑马，结果你跟我说南方人擅长划船，北方人擅长骑马，什么意思？是不是看我孙权不会骑马？于是孙权就说：那个刘备啊，我想跟你比赛谁骑马比较快，来啊，敢不敢比啦？不是说北方人擅长骑马吗 ？OK， 刘备一听就想说：哎呦，这个阿全生气了毕竟是老婆的哥哥嘛，要让一下对于是说好，来比好，1、2、3，开始，然后两个人就开始策马狂奔到山上去。刘备呢，因为不想要赢孙权，就故意落在后面。但孙权就想说，哈哈哈哈，还敢说什么北方人擅长骑马？宁北孙权我啊，就南北通吃对我比北方人更勇啦。此时呢，刘备突然在后面就喊说：孙权，你快乐吗？就是赶快把那个马给勒住，而不是在问他说你快乐吗？这是烂笑话，这网络上我也看过啦。好，民间故事就是刘备赶快叫孙权说：“你快乐吗？然后孙权想说：“你干嘛叫我停下来？”结果没想到，原来上面是个悬崖，然后眼看这个孙权驾驭不住马匹，差一点就要滑下悬崖之际，刘备快马加鞭赶上了孙权，伸手一拉，就把孙权的马匹给降服住了。孙权赶快悬崖勒马，对，他真的快勒马了。马停住了，孙权也保住了性命。孙权就说：“谢谢你救我一命哦。”而这个勒马的地方就被称之为溜马间，所以整个故事叫做孙权赌气溜马间。好，故事结束。
他真的不会下棋，也不会打仗，也不会骑马。一个孙权纪念馆，结果3个事情有2个都在黑孙权，好奇怪，我没看过一个纪念馆当中都是在爆料那个纪念人物的黑料的，所以我当时逛完整个纪念馆就说啊，这个地方太有趣了哈。对，那些正确历史资料的地方，真的都不用去看，为什么？因为历史的资料网络上都可以查得到，它里面也只是摆了一些什么木头雕像或是木头战船而已，其实也就是还好。三国的文物毕竟就比较少嘛，那边也只是个纪念馆，不是博物馆，所以我才会说那边历史含金量不高，但大家一定要去看的民间故事超级有趣，什么霸总文学啦，孙权不会下棋啦，孙权不会骑马啦。如果你讨厌孙权，你一定要去看他。那叉叉 Y 听完我去这个孙权纪念馆的事情之后，不知道有没有引发你的兴趣呢？会想要去瞧一瞧啦，但是就像你说啦，可能去打个卡应该就 OK 的啦。是，因为其实中山上面可以玩的地方真的很多。国民政府就是中华民国政府还在中国大陆时期嘛，其实中山上面就设立了非常多的点，因为大家要去参访孙文的坟墓。蒋介石他只要每次要去参访坟墓之前，他就会预先住在中山上面，这样好方便进行往返。因此呢，当地就有什么蒋介石的故居啊，我去的时候还超级多人去参观的，以及呢还有很多就是博物馆也设立在上面，还有什么孙文事迹博物馆，然后其实也是摆很多照片，告诉你说孙文一生当中发生什么事情啦。总之呢，你如果对民国的历史蛮有兴趣的话，那边有很多东西可以看，还有一个东西可以看，什么东西呢？明太祖朱元璋的坟墓也在那边。OK， 所以那个东西含金量也很高。如果你对历史有兴趣，这2个不容错过。至于孙权纪念博物馆的话，很棒。好，感谢今天金老师带领我们大家，有点像是金氏旅行社走访了孙权纪念馆一遭啊。对啊，你不觉得我们干脆成立一个线下团，就是有没有什么一些网友啊，觉得说我们讲三国很有趣啊，我们一起去组团啊，然后比如说我们一起去合肥打卡，说阿全，我们在合肥耶。欢迎大家在留言区留言哦，留下你们自己的一些意见啊，或者一些想法，我们都会跟你来做交流跟互动啦。你知道三国系列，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拜拜。